很多人其实很会付出，当别人需要帮助时，你总是第一个伸出手。当身边的人遇到困难，你愿意花时间陪伴。当关系需要维持，你愿意多做一点。付出对你来说并不困难，甚至有时候你会觉得这是理所当然。但奇妙的是，很多人虽然愿意给予，却不太习惯接收。当别人称赞你时，你会立刻说，没有啦，其实还好。当别人想帮助你时，你会下意识拒绝。当机会靠近时，你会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配的。于是很多美好的东西就停在门口，不是因为世界没有准备好给你，而是因为你的心还没有准备好接住。心理学里有一个概念，人会习惯待在自己熟悉的价值感里。如果你习惯觉得自己只能得到一点点，当更多好事出现时，内在反而会不安。于是你会无意识地把机会推开。吸引力法则也常常在这里停住，因为能量的流动需要两个方向，给予是一条路，接收也是一条路。当能量只流出却没有流入，整个循环就会停滞。当你开始练习接收，事情会慢慢改变。你允许别人的善意停留在生活里。当有人称赞你时，你不再急着否认，你只是微笑地说谢谢。当有人愿意帮助你时，你愿意接受那份支持。当机会来到面前，你不再急着怀疑，你愿意相信也许这就是属于你的时刻。这些看似简单的改变其实会深深影响内在。神经系统会慢慢习惯新的价值感，你开始相信自己值得被善待，值得被支持，值得拥有更多。当这样的信念建立，能量就会重新流动。吸引力法则最喜欢这样的循环，你给出去的善意会回来，你付出的努力会被看见，你敞开的心会接住更多可能。很多人以为宇宙需要被说服才会给予，其实宇宙一直在给，只是有时候我们的手还握得太紧。当你慢慢松开那些我不够好，我不值得，这不是我的，你就会发现生活开始变得不同。机会变多了，支持变多了，惊喜也变多了。不是因为世界突然改变，而是因为你的心终于打开。当你学会接收，你就让能量形成完整的循环。而在这样的循环里，宇宙会感受到你的准备。于是那些原本等待的礼物，就会一个一个安心地走进你的生命。有时候，人之所以感到疲惫，不是因为生活太忙，而是因为手里握得太多，握着一段已经变质的关系，握着一个不再适合自己的方向，握着某些早就失去意义的期待。你心里其实知道有些事情已经不同了，但你仍然不愿意松手，因为曾经投入太多时间，因为曾经相信过它会变好，因为放下好像意味着那些努力都白费。于是你继续撑着，希望事情会突然回到原本的样子。但很多时候，真正让人疲惫的不是失去，而是勉强。当一个人长时间握着不再适合自己的东西时，神经系统会一直保持紧绷，内心深处会知道自己正在违背感受。这种拉扯会慢慢消耗能量，你可能会开始怀疑自己，为什么事情变得这么困难？为什么努力了这么久却还是没有轻松？有时候答案很简单，只是因为某些事情已经走到终点。松手常常被误解成放弃，但其实松手更像是一种整理。
当你愿意承认某些东西已经不再属于现在的自己，心里就会慢慢出现空间。那个空间不是失落，而是一种重新呼吸的感觉。吸引力法则在这里也非常清楚。当你的能量被困在过去的执着里，新的事情很难靠近，因为生活已经被填满。但当你愿意放开一些东西，整个能量场就会改变。原本停滞的流动会重新开始，新的机会才有地方停留，新的关系才有空间靠近。很多人回头看人生时才会明白一件事，那些真正重要的人从来不需要被抓住，那些真正适合的机会也不会因为松手而消失。真正属于你的东西往往有一种安静的稳定，它不需要被紧紧握住，它会自然留下。当你终于愿意松开那些已经不再对齐的事物，你会发现生活变得轻盈，呼吸变得深，心也变得宽。那些真正适合你的关系会慢慢浮现，那些真正属于你的方向会慢慢清晰。有一天你回头看曾经那么害怕放手的时刻，你会发现那其实不是失去，那只是生命为了让更好的事物出现而做的一次整理。因为当你愿意松手，你其实是在告诉世界，自己已经准备好迎接新的可能。而那些真正属于你的东西，也会在这样的空间里安静地留下。最难原谅的人其实不是别人，而是自己。你可能会在某些夜晚回想过去的选择，那一次说错的话，那一次错过的机会，那一次没有勇气做出的决定。时间已经过去了，事情也早已结束，但记忆却还停留在心里。你会在心里反复问自己，如果当时不那样做，现在会不会不同？如果当时更努力一点，人生会不会更好？于是那份责怪慢慢变成一种重量，它不一定每天出现，但只要想起来，心里就会微微收紧。很多人以为成长需要对自己严格，所以当错误发生时，就不停提醒自己不要再犯。但过度的责怪其实会让内在停在原地。神经科学发现，当人长期沉浸在自责中，大脑的压力系统会持续活跃，身体习惯紧绷，思绪习惯防卫。在这样的状态里，新的可能很难展开，因为内心仍然停留在过去的故事里。原谅自己并不是说那些错误不存在，而是愿意看见当时的自己，那个正在学习、正在摸索、正在努力理解世界的自己。你也许不完美，也许走过一些弯路，但每一步其实都在让你变得更清楚。当你愿意这样看待过去，心里会慢慢松开，那些曾经很重的记忆会变得柔软。你不再需要反复责怪自己，而是开始理解。吸引力法则在这里也悄悄改变。当你的能量不再被过去的自责困住，新的可能就会出现。你开始更相信自己，开始愿意尝试新的方向，开始允许生活重新展开。命运并不是某一天突然改变，很多时候它只是等待一个瞬间，等待你不再把自己困在旧的故事里。当你在某个安静的时刻对自己说，那时候的我已经尽力了，那一刻，很多紧绷的地方会慢慢松动。过去不再是枷锁，它变成一段带你走到现在的路。而当你的心终于愿意原谅自己，整个人生也会悄悄开始移动。新的机会会靠近，新的方向会浮现。你会发现命运并没有锁住，
它只是等待你放过自己。当你愿意原谅自己的那一刻，命运其实就已经开始松动。很多人都曾经有过一种感觉，好像人生里发生的事情大多不是自己能控制的。环境的限制，别人的选择，命运偶尔的不公平。于是当事情不如预期时，人很容易把答案放在外面。也许是时机不好，也许是运气不够，也许是世界没有给自己足够的机会。这样的想法在某些时候确实可以理解，因为生活并不总是可控。但如果长时间停在这个位置，一个很重要的力量就会被忽略，那就是选择。当一个人开始为自己负责，并不是责怪自己，而是愿意承认人生有很多方向其实可以被选择。你可以选择如何回应发生的事情，可以选择下一步要往哪里走，可以选择要成为什么样的人。这种态度会慢慢改变内在的力量。神经科学发现，当人感受到自己对人生拥有影响力时，大脑的动机系统会被激活，多巴胺增加，专注力提升，你会更愿意行动，更愿意尝试，更愿意为未来做出新的决定。当行动开始出现，生活的轨迹也会开始改变。吸引力法则在这里并不是神秘的力量，它更像是一种回应。当你愿意站在自己的人生里，世界就会更容易与你合作，因为你的讯号变清晰了，你知道自己想要什么，也愿意为那个方向做出努力。于是一些新的事情开始出现，新的机会出现，新的连结出现，新的道路慢慢展开，看起来像是宇宙开始帮助你，其实只是因为你终于站在自己的位置。很多人等待命运改变，但真正的转折往往来自一个简单的决定，那就是不再把人生交给外界，而是把力量慢慢拿回来。当你愿意为自己的选择负责，你就不再只是被生活推着走的人，你成为正在创造生活的人。在那个位置上，很多事情会开始流动，不是因为世界突然公平，而是因为你的能量开始向前。当你的脚步稳定，路也会慢慢出现。当你的方向清晰，机会也会慢慢靠近。于是你会发现，那些看起来像幸运的事情，其实并不是偶然，那是生命对你的回应。因为当你愿意为自己的人生负责，宇宙也会看见你的决心。而从那一刻开始，整个世界都会更愿意与你同行。很多时候，人并没有注意到自己每天在说什么，语言太熟悉了，它像呼吸一样自然。当事情不顺时，你可能会说，我真的很倒霉。当机会出现时，你可能会说，应该轮不到我吧。当生活变得忙碌时，你可能会说，我好像什么都做不好。这些话看起来只是习惯，随口说出来，说完就过去了。但其实语言是一种很强的讯号。心理学研究发现，大脑会把经常听到的语句慢慢当成事实。当一句话被重复很多次，神经回路就会被强化。久而久之，那些语言就变成信念，而信念会影响选择。当一个人习惯说我可能不行，行动就会变得保守。当一个人常常说事情很难改变，内心就不会尝试新的可能。于是生活看起来真的很难改变，不是因为世界固定，而是因为内在一直在重复同一个故事。语言其实是一种方向，它不只是表达，
它同时也在塑造思考。当你开始注意自己如何与自己对话，事情会慢慢不同。你不再随意否定自己。当困难出现时，你会说，这是我可以学习的地方。当机会靠近时，你会说，也许我可以试试看。当事情还没有完成时，你会说，我正在变得更好。这些改变看起来很小，只是几句不同的话。但神经科学发现，当语言变得支持自己时，大脑的压力反应会减少，信心会慢慢建立，行动也会变得更持续。吸引力法则在这里其实非常直接，你对世界说什么，世界就会回应什么。当语言里充满否定，注意力就会停在问题。当语言开始改变，注意力就会转向可能。于是新的机会更容易被看见，新的方向更容易被尝试。很多人以为命运是很巨大的力量，但有时候命运其实是一连串小小选择的累积。你每天对自己说的话，你如何描述生活，你如何理解自己的能力，这些看似普通的语言会慢慢变成一条道路。当你愿意改变语言，你其实正在改变故事。当故事不同，选择就不同。当选择不同，人生的方向也会慢慢改写。也许一开始你只是轻轻说了一句，我愿意相信事情可以变得更好。但正是这样的语言，会一点一点重塑你的世界。而在不知不觉之中，命运也会随着那句新的语言开始改写。匮乏并不是外界真的什么都没有，它更像是一种长久存在心里的感觉。你可能从很早以前就开始习惯这样想，机会总是有限的，好运通常轮不到自己，世界里的资源好像只属于少数人。这些想法一开始只是偶尔出现，但当它们被重复太久，大脑就会慢慢把它们当成事实。于是每当生活出现新的可能，内心就会自动后退一步。当机会靠近时，你会先想到，我真的配的吗？当好事出现时，你会先担心，这会不会只是暂时的？久而久之，你习惯在心里为匮乏留下位置。心理学里有一个概念，叫做自我价值感。当一个人深深相信自己不够好，不够值得时，他会无意识地拒绝那些超出这个价值感的东西。不是因为不想要，而是因为内心还没有准备好接受。于是很多美好的机会就停在门外。吸引力法则在这里也非常清楚，世界常常回应的不是你嘴上说的愿望，而是你心里真正相信的事情。如果你内在深处一直觉得自己只能拥有一点点，生活就会配合这个信念。但当某一天你开始慢慢改变这个看法，事情就会不同。你开始愿意承认自己值得更多，值得被支持，值得被珍惜，值得拥有更宽广的人生。这份相信一开始可能很小，甚至有点不习惯，但只要你愿意一次一次回到这个念头，神经回路就会慢慢改变。你的语言会改变，你的选择会改变，你的行动也会变得更勇敢。你不再急着退后，你开始伸出手接住那些机会。当能量开始转向丰盛，生活也会慢慢回应。新的机会出现，新的资源出现，新的连结开始形成。很多人会以为是运气变好了，但其实只是你的内在终于腾出空间。匮乏从来不是必须存在的状态，它只是一个曾经被相信的故事。
当你愿意相信自己值得更好的生活，那个故事就会慢慢结束。在心里，新的位置开始出现，那个位置属于信任、可能与丰盛。而当这些能量慢慢填满你的世界，匮乏自然就会退场。因为当你愿意相信自己值得丰盛，匮乏就再也没有地方停留。感谢你听完我的影片。如果你觉得影片有帮助到你，欢迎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可以持续与你分享。也可以在评论中留下你的想法和经验，或是将影片分享给你的亲友。再次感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